现在我们在红泉的越南厂，不是连着平阳省的平台厂。那我们现在清洗的是2台大同的箱型冷气机冷却器。那我们加了大概2公斤的氨基环酸。那我看一下水箱，现在洗大概是3分钟左右，水箱已经变脏了。以往里面有一个脏东西。我们看一下后面的接法，就1寸的管，1进1出，接到大头风的这1进1出，还有2条不锈水1进1出。我们就看一下大同的规格。